高温末日，我的灾难学专家妻子把我的隔热服给了她的白月光，我颤抖的手被她从隔热服上无情打落。一点高温你又死不了，能不能懂点事？她神色冷漠，语气冰冷。李岩重伤退役，身体弱，你天天训练，死不了的。看着她利落转身，夺走我最后一丝生存的希望。我红了眼，她以为我高温烘烤一次不会怎么样，可她不知道，我的内脏早在上次救她的白月光时已经濒临融化。柳如烟拿走我的隔热服后，我的身体以极快的速度和冰川融化在一起，变成一滩血水，很快融入冰洋里消失不见。我的灵魂像是被戴上了锁链，只能跟着妻子柳如烟的方向离开。她一路踉踉跄跄搀扶着李岩回到地下基地。病床上，李岩面色苍白，柳如烟的心随着李岩颤动的睫毛一点点揪起，巴掌大的脸上写满紧张。这是我第一次看见妻子脸上有除了厌恶外的其他情绪。忽然想起3个月前为了救李岩，我置身上百摄氏度的高温下被灼烤，他也只是轻蹙眉头。此刻见床上的李岩缓缓睁眼，他下一秒就激动地拉起床边的手。李岩苍白无力地开口：“周涵怎么样了？我好像记得你用他的隔热服盖在了我的身上。”柳如烟一颗心都扑在他身上，只想知道李岩的情况。此刻忽然听见我的名字，他眼里划过一抹厌恶：“你刚醒，自己的身体都不知道什么情况，关心那个周涵干什么？他天天在基地里训练，壮得跟牛一样，你看你。”像是想起什么，他紧皱眉头：“就这样的体格，竟然我抢他隔热服，他还不想给你。真不知道他怎么对得起自己身上的那身警服。你当年执行任务救人，差点牺牲，好不容易活下来，他竟然还舍不得那破衣服。我真想不明白当初怎么就看上他了。”听着妻子的话，我心里泛起无尽酸涩。3年前李岩还是我的战友，和另一个人一起出任务，可明明90%的把握，最后硬是只有他一人活着回来，受的伤不大不小，刚好不影响正常生活，却不能参与队里的训练。于是在组织研究讨论后，让他提前退役。从那刻开始，他就消失在了我们的生活里。我也是在这个时间里和柳如烟的感情飞速升温，陪她度过白月光离开的灰暗时光后，我们走进了婚姻的殿堂。直到这次大陆爆发异常高温，末世降临，李岩重新出现，柳如烟的对讲机响起，她立刻接通。怎么样？我说的没错吧？之前给周涵分配的所有医疗物资，她都没领取过。电话那头医护人员沉默的点头。柳如烟下一秒就强势开口：“行，把他名下所有的医疗物资给李岩。我是他妻子，他不需要。”护士犹豫着拒绝。周警官生前和我们说过，他的物资必须留给有需要的人民，我们已经检查过了，李岩先生的伤不重，隔热服几乎为他隔绝了所有高温侵害，他只是有点中暑了。而且周警官今天刚失去生命体征，他名下仅剩的物资不多，用了就再也没有了。柳教授，您节哀。护士似乎以为柳如烟听见我死亡的消息会放弃这个想法，毕竟他是灾难学的专家，基地里上千万条人命生还的希望。可他听完却只是死死拧着眉头，语气满是厌恶：“周涵现在已经恶心到这个程度了，我用他点物资怎么了？装死压我，晒一次能死人。他当我20年专业课白学的。”电话那头，护士被他的怒火喷到反应失灵，只能一遍一遍耐心的解释：“系统检测到我佩戴的仪器失去生命信号，明明柳如烟只要走去隔壁看一眼，就能发现屏幕上我的头像灰白下来，但他只是给护士留下一句：在这种人命关天的时候，你还要陪周涵演戏，我警告你，立马把他名下所有医疗物资用在李岩身上。”不然我明天就让你离开这个基地。我灵魂站在他面前，看着他眼里的怒火几乎将理智灼烧殆尽，心痛到麻木。挂断电话后，他根本没将护士的话放进耳朵里，转头就亲自去领取我名下的所有物资。先前为了救李岩，我身体所受的伤害已经不可逆转，索性就将物资全部留给需要的人。那时慷慨的我怎么也想不到，留下的救命物资全部浪费在一个中暑的人身上，成箱的药物和检测试剂堆积在李岩的病房里。他面色苍白，捂着嘴轻轻咳嗽：“怎么这么多东西？给周涵留一点吧，他回来肯定受伤了。你们才是夫妻，别为了我有什么矛盾，那样我死都不能抵罪了。”话说的真诚好听，可我就坐在他的病床边，李岩眼中分明满是雀跃。柳如烟蹲着整理他能用上的物资，头也不回的开口：“要不是你给他这个机会，我丈夫的位置能轮得到他？不感谢你就算了，现在还装死要和你抢物资，他有本事真死啊！”一句话说到了李岩心坎上，他神色傲慢起来：“如烟，你也别太怨他了。当年我为了救人，自己重伤提前退役，其实很多时候都想不开。”柳如烟立刻不赞同道：“想不开是人类的正常反应，可你在危急关头做出的选择足以证明你的品质。周涵他简直，他真是配不上那身警服，恶心。”李岩惋惜着开口：“当年我要是没救人，也不至于离开这里，你也不会和他在一起。还好我回来了。”他看向柳如烟的目光热烈而直接，和我卑微的爱截然不同。柳如烟瞬间红了耳尖，调好了他能用的药物，转身道：“那你先好好休息，我去工作了。最近极地冰川似乎融化的速度加快了。”李岩满眼不舍：“
我好不容易才重新见到你。卧室里，明天和意外不知道哪个先来。如果明天就是我生命的尽头，我想在最后的时间里和你在一起。如烟，我能陪你一起工作吗？听到这里，我终于松了口气。妻子不可能让任何人踏入实验室一步，作为丈夫的我更是只能在门口等候。那研究室关乎基地里千万人的安危，我终于不用再看见他们彼此缠绵的眼神。可下一秒，柳如烟就点头应好。我灵魂被死死定在原地，她眼里的娇羞和温柔让我陌生不已。研究室里，李岩真的如他所说，一直坐在旁边的凳子上，静静看着柳如烟研究，眼里的眷恋几乎要化成实质。一向严谨的柳如烟连着出错三次。就在她终于结束了前一天的样本研究，准备从传送带上取新样本的时候，才发现那里空空如也。之前我每天都会按时送来新的冰川样本，让她研究提炼可以降温不融化的物质，可今天开始我只能失约了。柳如烟看见空落落的传送带，眼里的娇柔褪去，被怒意填满。对讲机按下我的呼叫快捷键，嘴里还不停地咒骂：周涵，你是死外面了吗？拿你物资就不给我样本，这么不负责人，你当什么警察？可惜我的对讲机早就经历一晚后被重新冻在了冰川深处。他一连拨了好几遍，全部没人接听。柳如烟耐心告罄，脸上写满不耐。警局的对讲机设置了紧急联系人，就是在警察出事后可以直接转拨。柳如烟拨出的号码被转拨到医护中心，依旧是那个护士接起。柳如烟的怒骂声几乎掀翻楼顶。让周涵滚来见我，用他的防护服救人，我有什么错？他再不把样本送来，影响我的研究进度，造成的是千万人的生命财产损失。信不信我直接举报他，让上面罢免他的职务？护士根本没想到一向温柔严谨的柳教授会发疯，只能颤抖着解释我去世的事实。他甚至不敢说让柳如烟节哀，因为他根本就不会为我的死难过。柳如烟听完怒意更盛。你喜欢跟他演戏？行，告诉他，我要跟他离婚，下半辈子你陪他演戏就行了。别结婚了，也别在这基地里干护士了，你配不上这个职务。你名字是什么？我现在就替你辞职。护士被他失去理智的怒骂吓到抽泣，哽咽着说不出话。我飘在一旁，想帮助这个可怜的护士，却有心无力。李岩轻笑着缓缓走来，充满爱意的手抚摸柳如烟的头顶，像是在给暴躁的磁石顺毛。柳如烟愣了2秒，脸上戾气迅速被温柔代替。让你看笑话了，我看男人的眼光不太行。意有所指的话让李岩眼底划过得意，下一秒，他伸手从我那件隔热服兜里取出一块手工开凿的冰川碎块。这是我失去意识前1秒给你取下来的，不知道能不能用。我看着那块寒冰的形状，死前的记忆涌现。这是我那天砸碎准备回去放在传送带上给柳如烟的冰块，只是没想到我再也没机会给他。看起来不会影响他今天的实验了，我自嘲的笑笑。此刻柳如烟将冰块拿在手里，眼眶感动到盈满泪花，鼻尖微红，看向李岩的目光满是崇拜。你身体那么弱，怎么还冒这个风险？冰川都冻了上一年，你肯定费了很大的力气。看着李岩毫不在乎的摇头，柳如烟脸上的怒意更盛了。她利落的转身，重新拿起对讲机。你送我的样本，我会当作礼物珍藏，但这是周涵的工作。他如果因为个人的情绪影响工作，我不会容忍的。今天他送不来样本，我就不研究了。我倒要看看研究停滞不前，着急的是谁？我在他身边漂浮很久，这样的贬低和咒骂，我已经听到麻木。眼看着柳如烟和李岩两个人愉快的用餐，甚至还互相依靠在椅子上休息了一会。醒来时，柳如烟看着依旧空荡荡的传送带，她积压的怒意彻底爆发，胸前剧烈的起伏。这次对讲机直接联系到我的直属上级，开口就是冷漠的质问：你的下属已经旷工一天了，你就是这样管理的？我看你的活也不用干了。今天之前周涵的样本送不过来，你们就等着我的举报信送到首长面前吧。对讲机那头，我上司被他气得不轻。你发什么神经？周涵都死在冰川里了，我上哪让鬼给你送样本？你以为我不想让你继续研究？这种送样本吃力不讨好的活根本没人干。你当谁都是周涵那个傻子？上司那边似乎响起了警铃。柳如烟脸上气得通红，李岩不停轻轻抚着他的胸口给他顺气。片刻，上司重新开口：你不是要样本吗？行啊，带着周涵失水的样本我让人给你送过去了，你他妈就好好研究研究。柳如烟眼底终于有了一丝慌乱，无措地看向李岩，后者轻轻牵起他的手：别怕，肯定是周涵生气了在和你开玩笑，暴晒一次怎么会死？我陪你去，他这样也太过分了。李岩的话给他无限的力量，下一秒怒意重新浮现在他脸上，两个人一同去研究室外面拿动着我失水的冰块。黑色的箱子因为颠簸隐隐洒出血淋淋的液体，腥臭因为白天的高温剧烈蒸发，空气里都是让人恶心的味道。柳如烟愤怒地快步上前，手放在盖子上稍稍用力，一把掀起。深海的冰川带着远古病菌融化后浑浊的颜色和我的血水融在一起，
骨灰让液体呈现泥浆的质地，这是高文死亡的尸体。柳如烟作为专家，一眼就能认出，尤其是液体上方漂浮的钻戒。重新看见自己的尸体，痛苦的记忆袭来，身上每一寸都像被架在太阳上烘烤。我无能为力，只能眼看着自己一点点融化，血水滚烫到惊人，翻起一个个血泡。柳如烟轻轻戴着手套，颤抖地拿出那个戒指。这是我们的婚戒，但只买了男款，因为他说做实验研究不方便戴。而我从结婚那天起，戒指从来没有离开过我的身体。来奉命送样本的同事皱眉看着面前的二人，一脸不屑和轻蔑。看清楚了，这是你老公周涵的尸体。为了不让英雄死在外面，我们特意去将他找回来的。我给你推到研究室里，你就好好研究。同事刻意加重老公和研究二字。两个词差点将柳如烟的理智击溃，她疯狂摇头，整个人瞬间脱力，后退两步。刚好倒进李岩怀里。她竟然为我的尸体红了眼眶，双唇颤抖着开口，怎么会这样？明明我算好了的，他最多就是重伤，不可能死啊。是因为我吗？不可能，不可能的，我的专业能力不会出错的。李岩紧紧将他搂紧在怀里，柳如烟看不见的地方。他脸上闪过厌恶和不耐，一箱子尸水而已，就算有戒指，也不能证明他就是周涵。你的判断当然不会出错，他肯定没死，估计是这次真的生气了。找了个不知道什么动物扔了进去融化，又卸了自己的戒指，李岩白痴一样的理由说出口，我差点被他气笑。末日一年，大陆上所有的生物都被烧成了灰。我多大的本事让他们起死回生？可偏偏柳如烟信了他，我和李岩在他心里的天秤上，自始至终都只倾斜一方。这个周涵真是让人恶心，到这种时候了，竟然还在为了你吃醋，简直不配当个人。刚刚我还只是为我死去的爱情不值，现在看见他的态度，我的心沉到谷底，就不该对这个女人抱有任何期望。当初末日刚刚爆发，大家措手不及，李岩才回来就陷入高温灼烤的性命危险。我二话不说冲上去救人，连隔热服都没顾上穿。可出来后，柳如烟一颗心扑在李岩身上，只是让送我急救的护士带来一句感谢，她甚至没给我一个眼神。现在想想，她恐怕连是谁救了李岩都不知道。第一次被高温灼烤，我内脏软化许多，皮肤大面积烫伤，每天又疼又痒，在病床上几度崩溃。但那时候，我的妻子正在鞍前马后的照顾，仅仅只是中暑的白月光。一个月时间，她只给我发了一次消息。作为灾难学专家，我必须去参与这次研究，你自己小心。后来就再也没了消息，她也永远不会知道，和李岩一墙之隔的地方，住着她生不如死的丈夫。那时候我几次病危，医生给家属打去电话，可她在电话那头不耐烦地开口：我不是说了我在做研究吗？现在高温越来越严重，红色警报都发了几次了，我不就是几天没回她消息吗？至于还找个人演戏，别烦我，耽误了研究进度，她赔不起。医生开着免提，挂断后面色尴尬不已，我自嘲地笑笑，硬是抗过了那段时间。似乎是有了我做对比，柳如烟眼中的李岩更加英勇无私。她说研究室里放着我的假尸体，她看着就恶心。于是李岩带着她回了我们的家，我被牵引着跟去。眼看着李岩像个主人一样拿出饮用水，找到纸巾递给柳如烟，坐下后将她揽进怀里。其实当初我不告而别，早就后悔了，我无数次想回到你身边，可回来后看见你和周涵在一起，我以为你找到了自己的幸福，所以没打扰，也不敢说出自己的爱。现在看见你过得并不开心，我想替周涵爱你的下半生。他话音落地，柳如烟刚刚脸上的愤怒立刻被娇羞和惊喜取代，下一秒两个人吻得难舍难分。研究服被李岩退到腰间，柳如烟的对讲机在这时响起，我看了一眼，是 DNA 鉴定中心，可柳如烟已经吻得入迷，只伸手过来按下拒接。李岩猛地将她抱起，稍一用力，柳如烟被他压下。从两个人之间捅破窗户纸开始，他们每天形影不离。锁着我尸水的箱子被柳如烟扔在基地的垃圾堆里，高温下不断散发着腥臭。柳如烟白天在研究室里做实验，晚上回去给李岩洗衣做饭。结婚一年，我从不知道柳如烟还能进厨房。她之前一直说自己闻见油烟味就恶心，浑身起红疹。我吓得直接将家里的厨房封掉，给她买的饭菜里也特意少油。现在看着餐桌上柳如烟摘掉围裙，一脸温柔的笑意，我心口又一次撕裂般的疼。记忆里，她说她的手是用来做实验的，用来造福人民的，总之不是伺候男人。可眼前的场景让我脸上火辣辣的疼。我宠成公主的妻子在我死后为她的初恋洗手做羹汤，两个人用餐时的谈话内容围绕着对我的谩骂。我用力握紧了拳头，浑身颤抖。这时有人敲响了门，我长出口气，终于不用看他们相爱的丑态。可来人只是送了一盒蛋糕就转身离开。这是周警官的物资兑换的蛋糕，请享用。我目光落在那个巴掌大的蛋糕盒上。末日后哪里还有这种东西？但凡沾点精神享受，
都被炒成天价。生前为了给柳如烟过生日，我用一个月的物资换过一次蛋糕和鲜花，被他骂的狗都不如。现在末日一年，这些东西只会翻倍的昂贵。但柳如烟换了，此刻我忽然笑了出来，真是我的好妻子。柳如烟一脸期待的将蛋糕摆在李岩面前，后者眼底迅速划过一抹不屑，抬眼时已经满脸感动。可柳如烟还觉得不够，从冰箱里拿出了我珍藏的酒，那是末日来临前我就高价买下，想等到我和柳如烟金婚时开启庆祝。但此刻柳如烟直接开启酒盖，两个人在餐桌上言笑晏晏，柳如烟时不时露出娇羞。我的心冷到冻结，哪怕是末日前，我说庆祝我们结婚，她也是一脸不耐。有什么好庆祝的？婚礼也不用办，我们两个人过日子就行了。我没那些要求，新婚之夜，她是在研究室里度过的。我们从来没有夫妻生活。所以在我高温烫伤后，满身伤痕她也根本发现不了。因为我们从来没有那么坦诚相见的机会。两个人喝完酒，吃了蛋糕后，柳如烟昏昏欲睡。李岩却神色清明，凑近了柳如烟的唇边，轻轻落下。你电脑的密码是多少？我在空中的身形一僵。果然，它有问题，但现在的我什么也做不了，只能听着柳如烟说，你的生日。于是李岩顺利地开启了他的私人电脑。所有加密过的研究文件用的是同一个密码。我无力地弯下腰蹲在地上，大概这就是天意。柳如烟醒来的时候，整个人紧紧依偎在李岩怀里，两个人躺在我准备的婚床上。一个甜蜜的早安吻后，柳如烟准备出发去实验室。可门一打开，我的上司带着几个警察立刻冲了进来，两个人迅速被控制。李岩，我就早就怀疑你这次出现的目的不纯，我们已经盯你很久了。柳如烟挣扎着嘶吼，他是我们的英雄，之前差点为了任务牺牲。你放什么屁？说完，他像是想起了什么，是不是周涵和你说什么了？你竟然相信那个贱男人？他嘴里什么时候有一句实话？我上司被他气得脸色通红。李岩却不急不慢地开口，你们有什么证据？我有什么目的？我不就是回来追自己的爱人吗？柳如烟听着，用力扬起了下巴。周涵就是我们之间的小三，他看不惯李岩不是一天两天了。他不懂事，你是他上司，你也不明白。我上司气得额头青筋直跳，差点忍不住一枪崩了两个人，他们被带上警车，我终于松了口气。还好，我一开始就和上司说了自己的怀疑。更庆幸他不是柳如烟，没有拿我的话当空气。两个人被带进不同的审讯室，李岩一脸淡然，因为他用的是柳如烟的电脑。怎么查也不可能查到他的头上，但他失算了。另一边，柳如烟愤然怒拍桌子：“你们搞什么？我是国家唯一一个气象灾难学专家，你们敢这么对我？周涵说的话你们也信？他以为自己装死就能和李岩一样成为英雄吗？他就是个屎！”上司听着他满口怒骂，下一秒就气得将 DNA 检测报告摔在他脸上，可没想到他拿起报告就砸在桌上，语气比之前还要激动：“李岩是你们的英雄，你们关着我也就算了，你们敢伤害他一根毛试试？我立刻就放弃实验研究，你们几千万人就等着一起去死吧。听信周涵的谎言，我会让你们付出血的代价。”看着他生平第一次气红眼，我总算是清楚了，自己在他心里连个屁都不是。上司涨红了脸，一口气差点上不来。喝了药才颤抖着手捡起地上的报告。让一边的警察控制柳如烟的动作，将报告展开在他面前。箱子里的样本和我的 DNA 契合度高达 99%。柳如烟瞳孔瞬间放大，正愣在原地。身边的警察松手，他也没了动作，目光呆滞地看向我的上司：“你们这是造假的报告对吧？周涵让你们这么做的。”可我上司被他的态度气到失语，一句话也不想解释，转身摔门离开。还是另一个和我关系不错的同事看不下去，开口说了上次我救李岩的经过。我站在一边听着我可怜的过往，看着柳如烟眼里的目光一点点灰败下去。我知道他想到了自己那段时间一直陪在李岩身边。柳如烟崩溃地捂着自己的头，他为了自己心安理得的出轨，给我安上自私的名头，可现在事实揭露，真相朝他脸上狠狠打了一巴掌，打碎了他所有伪装，他才是最自私的人。这时上司重新打开门，给他最后一击：“你知道周涵生前给你们的房子里安装了监控吗？你知道当初为什么任务失败只有李岩一个人成功回来吗？周涵怕你难受没告诉你，那个任务我们十拿九稳，但问题就出在李岩身上。”以柳如烟的智力完全明白了上司话里的深意，他整个人颓然的倒下，从椅子上无力的滑落。上司将我唯一的遗物，那枚婚戒，放在他面前的地上，带着房间里的几个警察离开了。我很想去感谢我的领导，可我被一股莫名的力量锁在柳如烟身边，只能看着他面色苍白，双手颤抖的拨通医疗中心的号码，接通的依旧是那个小护士。这段时间柳如烟忙着和李岩缠绵，早就忘了要举报护士的事。听见熟悉的声音，柳如烟脸上闪过愧疚，挣扎了半天他开口：“
你们不是一直在监视着警方人员的生命体征吗？求你了，帮我看看，我丈夫周涵还好吗？之前是我太武断了，对不起，我向你道歉。周涵是和我开玩笑的，对吧？你看看他现在的位置，他几乎失去理智的话让护士软了心。没过多久，他开口挨个回答了柳如烟的问题。周警官的生命体征之前打电话的时候已经消失了，遗体被送了回来。融化成尸水后，我们已经无法探测他的位置了。柳教授，我已经尽力了。对讲机跌落在地上，砸出闷响。柳如烟捂着脸痛哭出声。为什么？你为什么不告诉我？我是你的妻子啊，却是最后一个知道你豁出命救人的事，连你的死讯也是最后一个知道。周涵，你怎么能对我这么残忍？你让我怎么原谅自己？我看着他后悔，看着他崩溃，心里已经提不起一丝情绪。柳如烟似乎是想起了什么，用尽全身的力气爬了起来，飞快朝门口走去。一路上他跌跌撞撞，可路人都在和他问好，让他节哀。他心里升起一股不好的预感。终于在第十个人给他说了同样的话后，他忍不住将人拉扯在原地。等等，你们怎么认识我的？他作为教授级专家，整天泡在研究室里，根本不好有这么多人认识。我站在一边冷眼看着他的慌乱。路人疑惑的开口，周警官用他的物资救过我的命啊。我们痊愈后一起去感谢他。他指着自己的手机壁纸给我们看过，说他的太太是比他更厉害的人。他说总有一天他要让全世界都知道他的太太是拯救了国家和民族的英雄。他说他的梦想是成为和爱人一样厉害的英雄，这样才配得上他。说完，路人沉默的低头抿嘴半晌，重新开口道，周警官的死讯我们都听说了，尸骨无存，但之前已经自行给他举办过葬礼，您节哀吧。话落，路人同情的看了眼柳如烟后离开。我的妻子情绪彻底崩溃，她在人来人往的地道里失声痛哭。甩开前来安慰的路人，她发疯般的向前跑去。我只能受着她的牵引，跟她来到基地的垃圾堆。高温下，这里的空气满是恶臭，以往最爱干净的柳如烟竟然呆滞的朝垃圾走去。她似乎失去了嗅觉一样，嘴里不停念着我的名字。周涵，周涵，对不起，是我来晚了，你等等我，我这就带你回家。但我只是一脸漠然。家，那不是我的家，是他和李岩荒好的天堂。我已经死了这么久，连路人都知道替我办葬礼。可我的妻子呢？在和自己的初恋缠绵悱恻。我面无表情地看着他手上不停地挖掘，不知道过了多久，他终于陷入绝望。泪水从他脸上滑落，他用挖垃圾的手背狠狠擦拭。我一定会替你报仇的。想起我上次说的话，他再次冲进了李岩的审讯室里，后者一脸轻松惬意。看着柳如烟赶来，他开口问，如烟，你是来救我出去的吗？我就知道，只有你相信我是无辜的，他们都被周涵收买了，没想到他是这样的人。没事，你是唯一的专家，只要你说一句，他们肯定得放了我。柳如烟面色铁青，前几日他还是若珍宝的爱人，此刻却怒目而视。柳如烟忽略了李岩的话，径直开口质问，你早就知道了周涵会死，是你害死了他，他明明是你的救命恩人，你个忘恩负义的东西。李岩听着他的话怔愣一瞬，转而放肆大笑，你都知道了？对啊，没错，我杀了自己的救命恩人，可忘恩负义的是我吗？柳如烟，承认吧，你才是那个真正的白眼狼，你以为自己把所有过错推到我身上，你就是那个无辜的受害者，你就能被周涵原谅？别做梦了，你在他死后和我厮混，你真当自己是什么深情的女人？你真让我恶心。柳如烟被他说的身形摇晃，差点站不住，跪在地上，嘴里只能不停念着，不是的，不是你说的那样，我就是被你欺骗了，不然我不可能这样对周涵。李岩放肆的嘲笑他，这次彻底不再掩饰他的轻蔑和不屑。从前我看不上你，现在你在我眼里更像一条母狗了。不，你连狗都不如，我养一条狗它也会知道谁是主人，可你亲手杀了疼爱自己的丈夫。柳如烟崩溃到失声，朝李岩怒吼，我不会放过你的，我要你给周涵陪葬。这次李岩笑得更大声了。去啊，你有什么证据？你算什么东西？别忘了，是你自己带我进的家门，你就是我的同伙，你才是杀害周涵的刽子手。柳如烟被他刺激到失去理智，双眼猩红，拿出腰间藏起的匕首就冲了上去。还好一旁观望的警察及时拦住。我叹口气，转眼看着门口，时间差不多了。柳如烟被控制后平稳了情绪。我的上司在这时开门进来，手里拿着监控视频的截取录像。他面色不善地扫过柳如烟，在审讯室的大屏幕上播放截取的录像。画面上两个人在餐桌上吻得情难自已。李岩趁着柳如烟闭眼时，将自己杯中的酒液倒在他杯子里。柳如烟很快就喝得昏睡过去。后面李岩开启他的电脑，销毁所有实验数据，接着就出门去了实验室，删除备份数据。视频播完，上司一脸冷漠，目光狠厉地瞪向李岩。现在你还有什么话好说？想不到我国的警察竟然有一天会成为国外的奸细。李岩猩红着眼，满脸不甘。怎么，很奇怪吗？
我觉得一点都不奇怪，我和周涵同一时间进局里工作，你们凭什么厚此薄彼？我比他差在哪里？这样不公平的组织被背叛，难道不是情理之中？他勾唇冷笑，言语讥讽，上司被他的无耻气笑，将我生前所有参加的案件资料砸在他脸上。睁开你的狗眼看看，看看你们差在哪里。柯里岩伸手将桌上的所有东西全部扫落在地，嘶吼出声，放屁，我不看，你们就是跟他有关系，别以为老子不知道。他的固执让柳如烟看见了曾经误会我的自己，他眼泪无声滴落，嘴里呢喃，我究竟干了些什么。上司走到他面前冷哼一声，干了什么你自己知道，之前出任务要不是李岩动了手脚，我们也不会牺牲一名同志，这次的证据里你也是他的帮凶，按照法律你应该受刑。柳如烟无力的闭眼，唇色苍白，我接受所有结果，是我对不起周涵。可下一秒，上司拿出我生前留下的遗书，柳如烟颤抖着接过，那是我出发救李岩之前写的，我早就料到了自己有去无回，纸上清楚的写了，我知道妻子柳如烟被李岩蒙骗，已经提前在家里安装监控设备，实验室里的数据也被我备份到局里的电脑上，没有造成实质性的损失，希望组织能网开一面，放过我的妻子。他看完后泣不成声，可我已经后悔了，要是知道他会在我死后露出这么无情的一面，我说什么也要让他自己承担后果。上司让人将李岩带去监狱里，他必须为自己的所作所为付出代价。柳如烟拿着我留下的遗书看了又看，眼泪打湿了字迹，晕开一片墨汁，他摇摇晃晃的起身，转身朝外走去。数据都在，那我就放心了。我跟着他，却明显觉得我们之间拉扯的力量减弱了许多。他正正的朝基地外走去，高温烘烤着地面，他没有穿任何防护设备。踏出去十分钟，他整个人失去力气，倒在干裂的地面上，血液迅速被蒸发，留下红色的痕迹。很快，他整个人与大地融为一体，红色的地上只留下那枚婚戒。我的灵魂开始变得虚无，终于要结束了，柳如烟，再见。全文完。